最近走过城镇走廊，总有一群热情的同学请大家试吃发糕，试喝擂茶。一年一度的竹苗文化周幸福登场。我们今年的主题是竹歌苗姐幸福滋味暗自 C。 那刚开始的故事发想是说，竹歌苗姐就是我们的大大小小竹苗们，然后我们带着我们家乡的幸福滋味来到台北，然后想要把这个味道传承给其他人，传承给在台北的师大人。然后暗自 C 是我们客语里面就是有不客气，就是说谢谢的那个一个比较礼貌的用语这样子。所以我们的一整个包装是说，我们要把家乡味然后带到台北来，然后传达给所有人上台北打拼的这种感觉。两样特色产品就是这个是我们苗栗铜锣那一边的阿财发糕，那它是黑糖口味的，它就是口感蛮扎实，而且分量也蛮大，比脸还大，它的销量非常的好。今年的竹苗周将焦点放在在地美食与其后延伸的文化，辅以观众可以自行操作的互动式布景，吸引了大批人潮关注。4月25号到29号的正式周，渴望迎来更高人气。校园记者苏子文、蔡家山报道。